你们看一下，这条海这么大条海，想下去游一下水。这个海好深哦，啊，你们看这条海，这么大条海，是不是好大条海？我在这个舷这里。 准备去游水，你们说我游不游得过去这么大条海？我会游水的哦。这个水好深啊！这个舷是炸鱼的。 他们到海里面炸那个鱼呀，好多又大条。我跟免这些窿怎么可以整得好啊？ 有没有人告诉我，这个免啊，这个窿啊，这么多窿，有没有人去广东过来带上我啊？回家过年啊？有没有人？有人经过我这里，顺便来带上我啊？ 有没有？啊，吃这个包好啃劲啊，啃劲。这后面这条海是不是好大条？去游水，炸鱼，跳下去炸鱼。 天氣有點涼開，有凍溫就啱啱好啊，對不對？是不是？好啃劲，這個饅頭好乾啊，吃到這個口好乾，這個海這個水可以喝嘅喎。 好清的，要关正，知道没有？你知不知道？哎呀，我这个面有点皱纹嘅，點解？咁多汪啊！ 还是好靓仔噶，很不错，是吗？这个水啊，好深啊！这条大海，这么大条海，要吃一个。这个馒头好吃啊！你们广西馒头好吃，这么白啊，是吧？ 这个馒头啊，这么白，是不是？唉，这一條有啲難過。好煩。